小木是穿书局编号1081的穿书执行专员，今天第一次执行穿书任务。按照常规，我将穿越到一本言情小说中，治愈书中的反派大 boss， 并帮助男女主达成 HE 成就。可是，为什么我一个萌新会分到这么难的本子啊？你现在所在的时空为斩魔纪，男频顶流玄幻文，以战斗热血、剧情发刀无数著称。其中反派魔教教主李前月被称为穿书局最难攻略的疯批反派，没有之一。之前已经有8位穿书局的同事在他手下折戟，你这一穿越就成了被他抓到的刺客，任务失败被杀掉的概率是97%。又来了一个送死的98%。江南藏剑阁的大小姐，愚蠢！99%！下手这么快，连铺垫都没有吗？求您了，临死前让我念段经，下辈子不做倒霉鬼。南无阿弥陀佛，耶多他加多耶多地耶他阿弥弥陀佛皮。念得不错，继续。8只小白兔住在80898座屋，8个小孩要逮8只小白兔，吓得小白兔不敢再往80898座屋。9月9，9个酒迷喝醉酒，9个酒杯9杯酒，9个酒迷喝9口喝。继续。喝罢9口酒，怎么会有喜欢听人念经绕口令的蛇精病大 boss 啊？想开点儿。你已经在他手上存活超过1个时辰了，已经是斩魔界反派攻略的最高纪录。存活1个小时有啥用？我的绕口令库存即将告罄，一杯嘎也复原了。9月9，不明参见教主，不知教主急召不明回来是为何事？教主的脉象竟是大有好转。此人一说话，本座的头疼痼疾便有所缓解。楚护法医术精深，可知是何缘故？属下不曾听过此种医理，连楚护法都不曾知晓吗？你呢？知道了本座的秘密，可有什么话说？我他喵的，居然成了反派的专属白噪音！我能唱 rap 吗？rap 是何种曲艺？ Yo， 我是一个 rapper， 你是一个 loser。想活命就照着念。不好意思，我好像不太认字。救命啊！为什么都是繁体啊？第一次看到不会繁体的宿主，你是我带过最差的一届。可是穿书局的前辈都说，99%新人第一次领到的都是现代言情的低难度攻略任务。那就有劳左护法替本座找几本蒙学课本来，务必让他在10日内学会认字。属下遵命。天地玄黄，宇宙洪荒，日月盈泽，辰宿列张，寒来暑往，秋收冬。你确定她是江南藏剑阁的大小姐赵小木？属下确定，当时她与藏剑阁的宋知清一起在宫外埋伏，被属下发现后，她掩护宋知清被属下捉拿。是吗？文盲大小姐，倒也有趣。丽水，欲出昆冈。宿主，字儿认全了吗？没听说过拿穿越女主是靠学习活着的。福宝，就是说咱们真的没有别的机会攻略李前月吗？比如用温柔如水的关怀治愈他的创伤。之前739号穿越者走的就是这条路线。然后呢？说了3句话之后就重新投胎喽。那不然用绝世美貌和完美的身材诱惑他。812号穿越者也是这么想的，他戴着面纱给李前月献舞。可惜面纱还没摘，就被说看着烦人，一起退场了。
更何况你就是想走这条路线，也得看看自己有没有这个硬件条件吧。算了，你直接告诉我前辈们还有哪些失败案例吧。飒爽女侠685号直接和李千月开打，因为打不过被嘎。947号是位男性穿越者，尝试走惺惺相惜兄弟情路线，还没见到李千月就被他的护法干掉了。总之，李千月这个反派从小忍受烈心谷摧残，常年头痛难忍，导致他耐心极差，人狠话不多，很少给对手留发育时间，大部分攻略的招数对他都没用。你能活这么久，已经是走狗屎运了。李千月，他是魔鬼吗？本座自然是魔鬼，赵小姐难道不知道吗？川流不息，渊成曲应，容止若思，言辞安定，笃出诚美，慎终一令，容业所积，极甚无尽。宫殿盘玉，楼观飞卿，图写禽兽，画彩鲜灵，映射旁去。谁啊？谁给我偷袭？这么缺德！是教主殿下呀。赵小木，你是对本教主的安排不满，还是真的不想活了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只是读不下正经书？那你说说，什么是你想读的书？那乔生年荡若怪，仪表非俗，在那青楼里救下那美花魁，便一见倾心，妄谈婚嫁。岂知这花魁娘子竟是他父乔太守当年害死的魏县城之女。花魁娘子假意答应，却做忧虑之态，说郎君怎能为我耽误了功名？这居然是个先婚后爱、痞女复仇、霸道书生强制爱的花本。可以，buff 点满，就是有点俗套了。那依你之见，如何才算不落俗套？应该让那乔生娶了花魁娘子。大婚之夜，乔生蠢蠢欲动，却被那娘子擒住双手调戏道：“乔郎好生貌美，可惜眼神不好，怎不曾发现我亦是男儿？”你看，男扮女装，多重反转，这不就有了吗？男扮女装，钳住双手，调戏，这就是你的小爱好？明明是他问我什么剧情不落俗套的，居然还罚站，只是钓鱼执法。嘀咕什么呢？继续念。空即是色来，色即空，色字头上立刀锋。劝君莫堕迷魂阵，有没有搞错呀？这家伙是魔教教主哎，居然教我清心寡欲。教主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烈心谷每半年会猛烈发作一次，发作的时候，李千月全身疼痛难忍，犹如筋骨碎裂，烈火焚心，同时还容易失去清醒的意识。不过，按照原剧情来说，他发病应该在3个月后才对啊，怎么提前了呀？有什么办法压制吗？按原剧情来说，李千月通常会进入冰室闭关，现在哪有冰室呀？对了，去后院的寒池。教主，李千月，喂，你还能听到我的声音吗？不想死的话，离我远点儿。看起来我的白噪音还是有用的。李千月，不要失去意识。李千月，我们往寒池走。陪着我，就一会儿。抱歉，我的嗓子像欠条的李千月。宿主谨言慎行。这家伙把我拉进寒池泡了半天，他以为我跟他一样血皮厚啊，没想到我赵小木穿越到了武侠作品里，
也依然逃不掉上呼吸道感染。宿主，我觉得你更应该担心的是，嗓子倒了之后会不会被反派卸磨杀驴啊？你以为我不担心吗？但我现在就是个脆皮，李前月真的要杀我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不过他最近都没找我过去念书，能够一天睡一天吧。身为藏剑阁的大小姐，却不识师叔，明明曾经试图伏击我，却好像完全忘了这回事。体质虚寒，却对寒蝉毫无戒备。你究竟是谁？李前月，混蛋！死比活着容易。赵小木，不要让我失望。师妹，醒醒，我来救你出去。师兄，你来了。师兄，完了完了，忘了主线剧情里，我这个师兄宋之清才是男主。中原各门派以为魔教李前月偷窃了武林圣武英雄令，纷纷派人前来击杀。师兄就是绝对主力，这是注定要和李前月正面刚上啊！师兄，我现在还不能走。为什么？我刚刚取得了李前月的信任，不过3、5日一定能找到他的弱点，祝大家一举击溃魔头。这太危险了，被你这个男主缠上才是最危险的。师兄，你相信我？不好意思，打扰两位郎情妾意了。李前月，宋少侠，如果我是你，绝对不会孤身一人独闯此地。你下毒！想要抢走我的人，总要付出点代价。你说对吗，小木？你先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解释你和宋知清不是青梅竹马？解释你当日埋伏在宫外不是为了刺杀我？还是解释刚刚你同他说的那些都是假的？救命！他果然都听到了。想找到我的弱点，一举击杀。来，对着这儿使劲儿，杀了我，就可以救回你师兄了。师傅不发火，就把别人当傻子呀！有病之笔别发疯，真这么想死，干嘛还找我念书给你听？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于至善。桌上有新出的画本子。苍云师兄与剑阁师弟的二三事，蜀山双侠传，霸道师尊爱上我。我觉得有些人确实需要听点君子之道，好好的修身养性，没事少自强闹着玩。给魔教教主念君子之道，你是想超度了我？闭嘴！今天我是夫子，你是学生，我念什么你就听什么。你要是真想超度我，用这尊菩萨可不行。那你要什么？你又来？我比较喜欢自己找到的神。常小木，你确定要渡我？这个李前月，他到底想干嘛呀？我也不知道呀。不过系统检测到，目前你被反派杀死的概率已经无限趋近于0了，至少他已经不想杀你了。真的吗？那我的任务岂不是要完成了？但系统检测到你因为其他原因狗带的几率依然有70%啊！这个世界真是防不胜防啊！赵姑娘，教主有请。他又怎么了？不对，李前月身边的人从不用熏香，他是谁？没想到堂堂苍云派的右宗主，竟然绑架藏剑阁的小姐，威胁我这个魔头。不知道的还以为司徒宗主
来我们魔教进修了呢。李千月交出英雄令，我们自然会放了赵小姐。哼，是吗？我还以为待我交出了英雄令，你会顺势杀了他，说是我魔教所为呢。郑小木，坚定一月星河，我来皆为我而歌。反手掌心摩天河，脚踏风波。李千月，你醒醒！母亲，不要！为什么？不，他这是在喊妈妈。唉，造孽哦！折磨他的烈心蛊是他母亲种下的。上任教主夫人其实是被教主强娶的，又被迫生下李千月，对这个孩子和孩子父亲都恨极了。生下他后不久就给他喂下了烈心蛊，然后自绝。话说回来，这家伙常年忍受身体和精神的双重痛苦，心理变态也正常。哎，你怎么哭了？少管我！你这眼泪全抹他脸上了吧？小心大魔头醒来又阴阳怪气。你少吓唬我，我现在可不怕他了。是啦，你现在可喜欢他了。我就是喜欢他，怎么了？喜欢谁？李千月，你终于醒了。李千月，你怎么了？我叫李千月。不是吧？这还有诗意梗呢。蓦然胭脂素散，不如凡尘之间可年轮。不让朱砂红唇，虚实情深。哥，能别学我吗？我怕等你记忆恢复了，会杀我灭口。我原来很凶吗？用凶形容可能有点保守了。啊，头又疼了，躺下吧，我再给你讲个故事。从前有个父母双亡的孤儿叫海丽，在姨母家受尽欺负，好不容易长到11岁，收到一座名为霍格沃茨的仙门的传来的飞书，说要录他为新弟子。这仙门的名字怎么听着有点绕？闭嘴，听我说。你说你失忆就算了，怎么连武功也忘了？这都3天了，我们还没走出山呢，也不见有谁来找你这个教主。师妹，师兄，左护法，你们怎么一起来了？好吵！你们这是？我刚从魔宫逃出来，就接到苍云派传来的消息，说你为李前月所害。司徒宗主有意与我们联手围剿魔宫，但事发实在蹊跷，我去打探的路上又刚好遇见这位楚护法，交手一番后，才得知李前月也下落不明。司徒叶才是那个想害死我的人，李前月是为了救我跳下山的。司徒叶的人还在附近搜寻，教主又受伤失忆，暂无功力，我们还是先走为妙。走，恐怕你们都走不了了。宋大侄子，你何苦这么聪明？早早与我合作，今日也不至于陪他们一同丧命。阴魂不散。师妹，几日不见，司徒宗主，你还是这么蠢。那个，你恢复记忆了？你应该问我何时失过忆。你当初我昏迷的时候，好像听到有人说喜欢我。这个我并非有意骗你。司徒叶这个人老奸巨猾，他一定在附近观察我们多时了。我举止怪异，他不敢贸然出去，直到确认我功力不在，他才会出手。但我不相信教主想不出装失忆之外的其他办法。猪想拱白菜的时候，花样总是很多。宋少侠方才既助我一臂之力，我亦有一句实话报偿。英雄令并非我所欠，不止苍云派，你们藏剑阁内亦有图谋不轨者。这所谓的中原武林圣物，恐怕此刻依然在中原某个名门正派手中。多谢李教主提醒，宋某自当查清此中真相。此外，宋某还有一物想赠予教主。烈心蛊的解药，1日服1粒，满49日，蛊毒可解。烈心蛊原是我姑母少时所炼，听我父亲说，他自幼离经叛道，自由无拘，喜爱云游四方。但20多年前突然于南地失去音讯，
宋某此次南下，一则为了英雄令，另一则也是为了寻找姑母。直到我听说你种的是烈心谷，不必找了，你来得太晚了。啊，你这是要跑路？剧情危机解除了，李前月的毒也解了，我的核心任务已经完成了呀。李前月同意你走？嘘，我可不敢和他说。我给楚护法留了信，让他过几日再给李前月看。宋师兄临走前，我偷偷拜托他给我准备了马车和路引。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我觉得李前月不会这么容易放你走，你不要装傻。那什么，爱情诚可贵，生命价更高。若为自由故，二者皆可抛。福宝，虽然我喜欢他，但我不想在魔教耗尽一生，这里并不适合我。或者，哪怕我要和他在一起，也至少先去看看这个世界，这是我的原则。不论是在原来的世界，还是在这里，都不会改变。小姐眼下想去哪里呢？第一站去东岳看海。是吗？你！此去东岳路途遥远，大小姐难道不需要护卫吗？哎，你说我把你拐带出来了，那魔教该怎么办呀？你现在才想到这个，会不会太晚了？这教主啊，我也当腻了。现在嘛，是时候让新教主给教众换换风气了。这样的办事效率，也配来和我讲情？属下不敢。李前月、赵小沫，你们欠我的怎么还？楚教主，好久不见，可有兴致喝一杯？大新闻！楚姐姐要和宋师兄成亲了。她动作倒是挺快啊！你居然一点也不惊讶？你我都能成一对，他们有什么不可以的？一个是魔教新教主，一个是藏剑阁首徒。哇，现成的画本子题材，我又可以写新稿啦。说到画本子，为夫最近倒是听说过有一则新的颇为火爆，貌似是什么有头疼顽疾的富家公子与他多年未见的表哥的故事，不知道作者是谁呢？这么有才华的作者，真是可望一见啊！确实，为夫也有很多问题想当面向他讨教。